大家好，我是 Coco，现在是台北时间2025年10月8日的早上9点43分。就在昨天，比特币再次跌破$100,000关口，最低去到99,200之后，又开始返了回来。那么目前价格呢，已经来到10,03,000上方运行了，对关键位的争夺赛还未结束。这一波反弹能否真正的延续向上去走呢？还是明确的就是有多陷阱？以太币也跟涨了一波，来到关键压制位附近了，还能不能去接多呢？请跟着Coco的镜头一起来分析。首先来看到公开频道在昨天早间发布完影片之后呢，Coco是有在公开频道里面直接去跟大家分享了这样的一个做空的交易计划。那么如果你跟着Coco的影片策略去进行布局的话，你是完全可以拿下这样的一个做空交易计划的。当时来到我们的止盈目标位是$99,700附近，我们去止盈出局了。在这里你是可以拿下了接近多少个点？2500个点的利润空间，持仓收益率更是高达244.62%。怎么样去直面的感受 Coco 的这一笔策略呢？也就是你有100U 的情况下，你跟着 Coco 去操作下来呢，是可以翻倍成为244U 的。如果是1000U 就是2444U 啊，这就是 Coco 的一个实力，并且是在公开频道当中带着大家免费去入场布局的。所以这也是你一定要进入到 Coco 公开频道的好处，无论是早间的交易策略，还是盈利了之后的该分批止盈。为什么 Coco 会在这一个时间段让大家去止盈？也就是因为它已经跌至我们前方插过针的地带了，有反弹的迹象，所以我们止盈出局，先走为妙。那么这个公开频道呢，主要是用来讲比特币和以太币的行情分析情况，每天早晚都会进行更新。如果你有想了解更多更细节策略还是操作呢，可以点击Coco的主页链接，进入到免费的公开频道当中。有想要分析的其他山寨币呢，请在评论中留言或者后台私信我。OK，让我们看回到盘面图上来。今天早间 Coco 的影片会简短的去说，然后声音也确实有点不舒服，嗓子很不舒服，甚至有点发不出声音来了，大家多多担待啊，可能听起来会有点怪怪的。我们看回到盘面图上，看一下比特币在昨天它收线呢，又向前方这样子进行了插针了之后，再次收了上来。那么收成这样的一个 K 线，是否证明着它对我们下方这样的一个关键位置$102,000多空还是比较犹豫呢？多头没有办法延续向上去走，空头也没有办法实现真正的跌破，反而是形成了插针的动作。那么后续我们到底该如何去布局？到底是去接空还是去接多呢？首先呢，Coco要让你明白的就是当下这样的一个盘面来说，它已经跌至了我们这样一个箱体底部位置了。那么来到这样的一个底部位置呢，我们需要注意的也就是能否形成明确的跌破信号。有跌破的信号出现了之后，我们再去入场布局一笔空单。如果并没有何时能够去接多呢，那必定是要等待我们的趋势进行反转了之后，我们再去入场布局一笔多单。首先你看收线级别图上呢，如果它按照这一周这一根 K 线去进行收线，就证明它又保住了我们下方的10,02,000关口。那么保住的时候，它是否会在周 K 线上迎来一波小幅反弹呢？这一波小幅反弹，我们又会看至哪里？来了小幅反弹之后，我们还能不能继续去接多，还是要去接空呢？那么我们必定是要去接一笔空单的。在日线级别图上呢，我跟大家说到过，现在是有这样的一个趋势线从我们的上方顶部位置来到下方，这样的一个趋势线呢，是代表着我们的比特币现在就是顶部在这里受压，底部也在创造更低的低点，所以它如果能够按照周 K 线图上那样子去进行收线，那么它必定是能够迎来一波反弹的。那么这一波反弹我们会看至哪里呢？也就是看至趋势线附近，这一个趋势线附近呢，恰逢我们前方10,7500这样的一个关键位。那么来到这样的一个关键位了之后，我们再看一下能否形成反转的信号。怎么样才叫反转的信号？也就是能够突破，并且能够企稳到上方，没有办法跌落回来了之后呢，我们再认为在这里它才是能够给到我们去接多的交易时刻。那么去填补上方这样的一个缺口是必定会去到的。但如果并没有这样子去走，反而再来到这样的一个趋势线和我们这里恰逢之前多次受到支撑的位置$107,500了之后，再次形成这样的信号，我们要不要去追空？那么必定是要
要去追一笔空单，这是看至$94,200的。所以对于当下来说呢，我们并不是说一定就去看多的交易思路，目前还是属于洗盘的震荡当中。你看这样子一直在这个位置去进行洗盘，除非是它能够真正的去进行趋势反转，突破我们前方这样的一个高点了之后呢，我们才能够去看一笔短多，看这$107,500。在没有这样子走之前，更多的我们也是看空的交易思路，看至$94,200。大方向上我们依旧是看回调了之后再去看这样的一波上涨的交易机会，来到0.618的关键位将会是我们可以去进行抄底或者现货布局的交易时刻。再来看到 Conclave 上面的资金费率，你看 Coco 一直跟大家说到过，如果按照前方这样的一个定律来说呢，跌到一定的位置，它进入盘整要进行一波反转的话，资金费率必定是会发出负的资金费率的一个信号的，但现在它并没有，所以我们当下来说呢，认为它给到我们的就是反弹，而不是反转，因为恐惧贪婪指数呢已经再次逼近极度恐惧了，只差一个点就进入极度恐惧，那么进入极度恐惧，比特币往往都会迎来一波反弹的，但当下来说呢，反转还没有到达，只是来一波反弹，那么反弹是否就是给到我们可以去接空的交易时刻呢？那必然是的，所以后续我们看一下它是否能够反弹至10.75万，来到10.75万了之后，我们去接这样的一笔空单。再来看到4小时级别图上，看一下4小时级别图在今天的时候呢，我们该如何去把握？短线而言，它已经进入周末的行情了，所以在周末的行情呢，我们在没有突破前方这样的一个高点，比如说这样子突破了之后回调，这样子走之后呢，我们才会看这10.7万，在没有这样子走之前，在这里呢，它还是会陷入这个区间的震荡，也就在周末的行情嘛，本身流动性就不大的情况下呢，陷入这样的一个震荡当中。那么在这样的一个震荡，如果想要去操作的朋友们呢，你可以来到上方，再次形成示好的信号之后追一笔空单，看至下方这样的一个位置。那么来到下方了之后呢，再去追一笔多单，看至上方这样的一个位置，也就是这一个区间的高抛低吸可以去进行。那么在这样的一个区间高抛低吸进行了之后呢，Coco 更希望的也就是周一或者是明天晚间开盘了之后呢，向上去走，跑跌回来。那么在这里上不去的信号出现，就是给到我们去做空的交易信号啊。所以对于今天来说呢，比特币我们更多的就是看它在这个区间的波动完了之后，我们再观察一下是否能够突破这个顶部位置，向上去走，能够突破我们看这10.75万，并没有办法再次跌破前方这样的一个低点了之后，我们本身持有的空单继续持有就好了。所以对于今天比特币我们做一个总结，这一个区间想要去操作的朋友们，高抛低吸的动作操作起来。那么对于中长线或者是一些日内短线比较长的，那我们也要等待明确的信号之后才能够去入场布局了。来看一下以太币，以太币已经来到了我们前方多次受压的位置，也就是$3440附近，这里一次，这里一次，这里一次，这里多次，那么跌破了之后，这里上方的支撑位就变成了反弹阻力位，这组互换已经形成了，没有办法真正的企稳到上方之前呢，我们绝对是不能在这一个位置去入场布局多单的，反而是反弹就是给到我们高空的交易机会。所以对于当下而言，以太币Coco依旧是做空的思路是比较清晰的，不会说在这里去接多。什么样的时候能够去接多呢？趋势进行反转，向上去走，回调跌不下来，那么在这一个位置呢，我必定是会能够去接一笔多单的。目前来说没有这样子走之前，更多的我就是看它的反弹向下去走的一个交易思路。对于前方多次受到支撑的位置，那么反弹无法突破呢，更多的就是做空交易策略。那么再来看到4小时级别图上，4小时级别图现在我们又该如何布局呢？其实在周内比特币和以太币的波动是差不多的，但在周末呢，以太币的波动是比较强大的，你看它可能会在这样的一个区间去进行震荡。那么所以对于以太币来说呢，现在我们依旧是做空在这看这前方这样的一个低点，来到这里了之后进行反转，我们又去做多，它现在还是会处于这样的一个区间去进行震荡，所以我们更多的就是高抛低吸的动作。什么时候能够继续去做多呢？也就是 Coco 刚才说的趋势进行反转，向上去走顶敌1、2、3法则出现了之后，我们去做多。那没有这样子走之前，现在的价位就是给到我们做空的交易机会，继续入场布局空单，看至$2830。
那么对于今天早间比特币和以太币的行情分析呢，Coco 也就不多废话，就分析到这里。时间是交易的本质，想获得更实时的交易思路呢，一定要点击 Coco 的主页链接，进入到免费的公开频道当中。喜欢 Coco 记得按赞、订阅加开启小铃铛。我们今天晚上见，祝大家周末愉快，拜拜。